2023年春节前后，两只金雕轰动了整个北京的追鸟人。先有一大群秃鹫飞到北京房山区郊外的山里，很快又来了一对难得一见的锦雕夫妻。这群大型猛禽在天空盘旋时，巨大的羽翼在地面上投射出一道影子，还真有一种大反派的压迫感。一般情况下，金雕和秃鹫并不会抢饭吃，金雕喜欢新鲜食物，最好是在开饭的前一秒还喘气儿的那种。秃鹫则是俯生动物，他们才不在乎残羹冷炙，金雕进食后的冰鲜是他们的最爱。可他们都属于体型最大的猛禽，平时生活范围经常重叠，二者真的不会爆发冲突吗？若是真的打起来，谁要更厉害一点呢？这里是万物灵，欢迎关注熊探长，带你探索有灵万物。金雕猛禽之王的名号并不是什么鸟都能担得起的，因此有人支持金雕肯定能吊打秃鹫。客观来说，在猛禽家族之中，美洲角雕的爪子比金雕要大，菲律宾食人雕的个头也比金雕大上不少。金雕凭什么能够被称作猛禽之王呢？难道看的是综合实力吗？可是要是论起综合水平来，金雕只能排在前几名，绝对坐不稳第一宝座。实际上这个猛禽之王确实有点掺水，属实是沾了分布面广阔的光。除了北极圈，金雕的羽翼几乎遍布了整个北半球，它是当之无愧最常见的猛禽之一，人类对于它们更加熟悉也更加偏爱。欧洲的古老贵族常常选用金雕作为家族吉祥物，在我国的一些文学作品里常常能看到金雕的身影，比如《神雕侠侣》里面杨过的坐骑就是一尊金雕，也不怪人类如此爱它，这种猛禽真的太帅了。阳光之下，金雕的羽翼会呈现出金属光泽，尤其是头颈处的羽毛金光闪闪，十分气派，金雕的名字也由此而来。再配合上他们捕猎时的凶悍表情，确实很有王者气度。金雕对于食物十分挑剔，他们对于食物的鲜活程度要求极高，所以这种生物每天的大多数时间都在捕猎。当它完全伸展开两只翅膀的时候，超过两米的羽翼压迫感十足，大翅膀带来的飞行能力很强，能轻松在数千米的高空中长时间盘旋。只要猎物被他们锁定，金雕便会以每小时320公里的速度向下俯冲。再搭配上将近7厘米的爪子和高达400公斤的抓握力，即使是成年野狼都很难经得住金雕的全力一击。金雕会驱逐入侵领地的一切掠食者，为什么能容忍秃鹫的存在？一般情况下，大型猛禽的领地意识都非常强，特别是当他们进入繁殖期，出于保护幼崽的本能，金雕夫妇的巡视范围往往会扩大到200公里。这时候如果有鸟不长眼闯入了警戒范围内，金雕夫妇会毫不留情地将其驱逐。如果谁脑子犯抽，想要对金雕宝宝的巢穴做点什么，那这对足以掐断颈椎的利爪就会给他上一课。可是绝大多数情况下，金雕与秃鹫并不会爆发战争，双方的关系甚至称得上和谐安逸，号称猛禽界好邻居。究其根本原因，还是因为二者的生活习性不同。金雕属于掠食性猛禽，秃鹫却是自然界勤勤恳恳的清理工。秃鹫这种神奇的生物似乎不太在乎食品安全问题，不新鲜的动物尸体对他们来说反而更有诱惑力。秃鹫空长了一个大个，飞行能力与捕食能力都相当一般，对于他们来说，费尽心思得到的那点东西可能真的还没有打扫剩饭吃的多。基于这样的生理条件，秃鹫一直与自己的亲戚朋友们维持着相当不错的友好关系，毕竟对于秃鹫来说，这些猛禽可不仅仅是远房表亲，自己下顿饭到底要吃些什么还得仰仗这群亲戚补到什么，谁是最大的金主爸爸，秃鹫们还是清楚的。2023年春节飞到北京房山的这对金雕夫妇，在众人的摄像头前成功抓到了两只小羊，充足的食物使他们愿意将边角料分出去。体型稍小的雄性金雕就地饱餐一顿后便直接飞走，将剩下的大半只小羊留给这群喜好特别的亲戚。但是如果新鲜食物实在太少，金雕们也会心疼分出去的残羹冷炙。当金雕开始吃腐肉的时候，秃鹫就会难得的展开双翼，让他们看一看食腐性猛禽也是猛禽，秃鹫的利爪也不是闹着玩的。秃鹫为了吃腐肉，爪子已经发生了退化，个头又大又笨重，怎么敢和猛禽之王金雕硬刚呢？现实中的秃鹫确实存在和金雕抢食的行为，
有些时候因为新鲜食物过于短缺，金雕吃饭会吃得格外仔细，尽量满足自己一天的飞行所需。秃鹫看到金雕这种吃独食的行为，自然是十分不高兴。毕竟在秃鹫的眼中，你们这些善于捕猎的猛禽把肉都吃干净了，那我们这些食腐性猛禽还怎么活？总不能天天啃骨头架子吧。于是秃鹫便会趁着金雕吃得正香的时候直接开抢。某种程度上来说，猛禽之王的美丽皮囊果然就是用智商换的。金雕被抢了吃的之后，往往要反应一会儿才能搞明白到底发生了什么。秃鹫敢从金雕口中夺食，实际上足以说明秃鹫与金雕打起架来胜率基本是五五开。在食物极其稀少的情况下，金雕也会来到秃鹫的地盘，找块腐肉填一下肚子。一贯护食的秃鹫自然不会允许有人动自己的储备粮，要让他们抓到小辫子，这群大家伙就会从高空中俯冲而来，让金雕知道一下花儿为什么这么红。在地面上争抢食物的时候，金雕那副小块头放在秃鹫面前显然不够看，一展不够大不说，体重还不到人家的一半，秃鹫一个泰山压顶下去，小金雕只能挨着别人的胖揍。这样的打斗，金雕其实是很吃亏的，因为他们擅长从半空之中高速俯冲而下，用利爪直接摧毁猎物的脖颈或者头颅。这就意味着金雕的攻击力很大程度是建立在速度上的，当他们与秃鹫展开地面战的时候，金雕的速度优势将不复存在，自然会显得十分被动，往往只能被迫放弃到嘴的食物，在旁边看着秃鹫大吃特吃。但如果是秃鹫先霸占了食物，在高空盘旋的金雕迟来一步，那他从天而降的强悍利爪也能让秃鹫狠狠吃个大亏。不得不说，大自然的相生相克确实十分有趣，金雕与秃鹫可以共生也可以竞争，至于鹿死谁手，就要看一看领空权在谁手里了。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，欢迎点赞评论加关注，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。